上一节我们讲到这个殖民地成立了啊，成立的话呢，要派这个管理人员来管理啊，所以英国人呢就千方百计寻找一个千挑万选，就挑出了一个非常适合做这个移民地殖民地总督的这个人呢，理查德穆迪。这个人呢是一个军人他有很好的军方背景。那我们现在也是听一听水哥，看看水哥帮我们读一读，看看我这个书是怎么写这个 Richard Moody。洛基山史记，作者介东，出版发行加拿大华人历史研究学会。第二章，淘金热潮。第二节，穆迪富有英式浪漫主义的城市规划。理查德·克莱门特·穆迪1813年2月13日出生于拉丁美洲岛国巴巴多斯的圣安加斯。他的父亲托马斯·穆迪上校是一名皇家海军的指挥官，母亲是巴巴多斯一个农场主的女儿。理查德·穆迪在家里10个孩子中排行第3。理查德·穆迪小时候一直接受私人教育，14岁的时候以优异成绩考入伍尔维奇皇家军事学院。入学的第2年，他就成为学校的顶尖学生。年少时的他就表现出了非凡的数学、音乐和建筑才华。他一生都对科学和艺术有着浓厚的兴趣。1830年，理查德·穆迪被任命为皇家工兵少尉，1835年晋升为中尉，1844年晋升为上尉，1847年晋升为少校，1855年晋升为中校，1858年晋升为上校。他是一位受过良好教育又身具绅士风度的军人。1841年，他被任命为福克兰群岛的副总督，1843年被提升为总督。当时他还担任福克兰群岛驻军的总司令。在克里米亚战争期间，他担任马耳他的行政长官。1858年，美国淘金者的大量涌入使温哥华岛殖民地总督詹姆斯·道格拉斯非常忧虑，他担心哥伦比亚地区会落入美国人手中。他建议英国政府尽快在哥伦比亚地区成立一个新的殖民地，以确保他在这一地区管制的合法性。维多利亚女王同意了这个建议，并且把这个新的殖民地命名为不列颠哥伦比亚殖民地。新殖民地总督由詹姆斯·道格拉斯兼任。1858年8月2日，詹姆斯·道格拉斯在兰里堡宣誓就职，并暂时把新殖民地的首都定于兰里堡。与此同时，英国方面加紧物色一个副总督，帮助管理新殖民地。由于新殖民地人口增长迅猛，社会秩序混乱，经常发生暴力冲突，所以派去的副总督人选必须有军人背景。同时考虑到新殖民地的城市建设需要有工程建设管理经验的背景，而且还要得到英国政府的充分信任。综合上述要求，穆迪上校成为不二之选。1858年12月，穆迪上校和他的家人抵达不列颠哥伦比亚殖民地，他还带来了一支由他指挥的皇家工兵哥伦比亚分遣队。穆迪上校宣誓就任不列颠哥伦比亚殖民地第1任副总督，同时兼任工程总监。在英国殖民地国务秘书利顿的建议下，穆迪上校聘请了罗伯特·本拿比作为他的私人秘书，两人后来成为了亲密的朋友。穆迪上校的分遣队由150名成员和军官组成，后来增加到172人，有3个分队长：罗伯特·曼帕森斯、约翰·马歇尔·德兰特和亨利·雷诺茨。分遣队包括2名副手：亚瑟伦·普里埃中尉，后来升为少将，和亨利·帕尔默中尉；外科医生约翰·弗农塞德尔博士；一位退休的皇家工程师威廉·德里斯科尔戈塞特上尉，担任民事司库和商务官员；支队的牧师约翰·希芬克斯；穆迪上校的私人秘书罗伯特·本拿比。穆迪上校原本希望立即开始新首都城市基础建设，但他到达兰里堡之后，得知在淘金矿区希尔酒吧发生了暴力事件，就是广为人知的内德麦高恩暴乱。穆迪上校带领22名工兵和法官马修·贝利·贝格比赶到闹事地点，他冷静面对一群叛逆的美国矿工，
将带头闹事者绳之于法。穆迪上校指挥皇家哥伦比亚分遣队，恢复和维持了飞沙峡谷淘金矿区的社会秩序，受到了当地民众的热烈欢迎。在不列颠哥伦比亚殖民地首都的建设构想中，穆迪上校想在荒野中建立一个美丽的城市，并将这个城市规划定位为英国主导地位的王权标志风格。1860年颁布公告，决定在低陆平原战略位置和港口都非常适合的地点创建新首都新西敏市。穆迪上校在他的报告中描绘这个地方是飞沙河的入口，平坦开阔，左右两侧布满肥沃低矮的沼泽，背靠具有瑞士特色的高山，幽深的丛林里耸立着美丽的城市。这里的景色让你流连忘返。这宏伟壮丽的山河应当成为英国北美洲大陆领土的入口。他在心中描绘着寂静肥沃的沼泽草地，在落日的余晖中，懒洋洋肥硕的牛马成群，飞沙河水像镜面般的平静，有时鱼儿浮出水面，有时野鸭一飞冲天，水面泛起一片涟漪。穆迪上校将不列颠哥伦比亚殖民地的愿景规划比作著名画家埃尔波特干伊普的田园画意境。然而，英国殖民地国务秘书利顿没有批准他的城市规划建设可行性预算。穆迪上校与工程师们的城市建设由于资金不足而受阻，加上詹姆斯·道格拉斯从一开始就反对在新西敏市建立首都，诸多因素导致穆迪上校富有英式浪漫主义的愿景规划无法实现。詹姆斯·道格拉斯认为应该把首都建在平坦开阔的区域，便于通过卖地以筹措新殖民地的启动资金。穆迪上校从军事防卫战略目的出发，坚持把殖民地首都定在居高临下易守难攻的新西敏市。由于意见分歧，造成两人一直未能良好合作。穆迪上校为了防范美国随时发动的战略入侵，还修建了多条公路，包括京士威大道连接新西敏市至伏羲之间，北方路连接穆迪港和新西敏市，还划出几大片土地指定为军事储备用地，其中包括今天的史丹利公园、中央公园和太平洋贸易展览中心，这些都是当年的军事储备用地。1862年，卡里布淘金热吸引了5000多名矿工北上卡里布淘金矿区。詹姆斯·道格拉斯加快了大北路，通常称为卡里布马车路的建设，以便更多货物和人员从耶鲁堡出发，通过飞沙峡谷到达巴克尔维尔附近的矿区。由穆迪上校带领皇家工兵哥伦比亚分遣队负责工程建设。殖民地向英国借贷120万英镑，用以修建这条马车路。由于建设难度非常大，工期被逼不断延迟。等到完工之日，淘金热已经冷却下来，殖民地政府背负了沉重的经济负担。英国政府认为养军队的成本太高。1863年7月，委托穆迪上校解散哥伦比亚分遣队。穆迪上校一家和22名男子以及8位队员家属回到了英国，其余的130名队员选择留在不列颠哥伦比亚殖民地，其中包括罗伯特·本拿比。穆迪回到英格兰后，又被派到海外工作。1866年1月25日，他被晋升为少将，之后退休。介中评论，穆迪在不列颠哥伦比亚任职期间，开始了该地区的基础建设，动工大量基建工程，使殖民地政府负债累累。没过几年，淘金热冷却下来，人口大量流失，殖民地政府根本无法通过税收来偿还这些沉重的债务，最后只能加入加拿大联邦。加入加拿大联邦政府的条件之一，就是要求加拿大负责偿还不列颠哥伦比亚殖民地的债务，这样才有了加拿大今天横跨两大洋，国土面积占世界第2的国家。历史就是这样有前因后果，一环扣一环的发展起来。穆迪上校当年富有英式浪漫主义的城市规划，还是深深影响着今天温哥华都会区的城市布局。温哥华有世界面积最大的城市公园，鸟类栖息的广阔湿地，土地肥沃的城市农场，
这些都是他当年从油画中获得的灵感，今天已经逐步得以实现，使温哥华成为宜居之城。穆迪上校他是一个副总督，但是他是英国派来的，所以呢他有一定的实权，但是呢很多的具体事情呢还是要靠这个总督詹姆斯·道格拉斯来实施的。因为呢中国有句俗话叫强龙压不过地头虫啊，詹姆斯·道格拉斯他是地头虫啊，你这个穆迪呢，你再强也是从英国派过来，有很多事情呢，你就要靠他合作帮忙，包括你要搞一些基建啊，搞一些军队啊，要养军队啊等等啊，这些都要钱，这些钱从哪里来呢？就靠这个詹姆斯这个殖民地政府给。詹姆斯的钱从哪里来？他就做这个皮草贸易生意啊，现在做这个黄金贸易生意啊，所以呢，这些他是有这么一个关系在里面。但是两个人呢，见识是不一样的。詹姆斯的观点呢，他是应该呢把这个殖民地呢盖在一个平原啊，可以呢多卖地、多收税啊、多赚钱啊，他的目的是这样。所以他刚开始想把这个殖民地总督呢放在 Queensborough 那里，就是这个原因啊，他想卖多一点地，赚多一点钱。但是呢，那个穆迪就不是这样想啊。穆迪呢，他就要想呢，就是首先呢，我们要防美国啊，他怕美国人呢攻上来以后，我们要找一个地方是易守难攻的，这样就可以防止美国。所以呢，他搞了很多那个军事要塞在温哥华。今天的中央公园就是穆迪搞的一个军事要塞，还有那个 PNE 那个地方啊 ，PNE 那个地方呢，那个也是一个军事保留地。还有今天的三立公园也是穆迪当时规划的一个军事保留地，因为他说美国人呢最有机会攻上来呢，就是从那个English Bay 啊，就是现在这个 UBC 大学啊，一路进入这个 Barwon Inlet 啊，就是史丹利公园呢，等于是一个前沿的阵地，所以呢，他就把这个军队呢就驻扎在中央公园那个地方。完了以后呢，修通了一条小路啊，就是今天的 Kingsway， 部队呢就可以通过 Kingsway 那里啊到达这个三立公园。如果万一美国人要攻上来的话呢，他就从这个 Kingsway 呢可以很快的去到达这个史丹利公园，迎战这个美国的军队。但是呢，这个事情一直都没有发生过，从来都没有发生过啊，所以呢，穆迪呢也没干了多久就打道回府了啊！但是呢，跟着他一起来的那一批工兵呢，除了小部分的跟着穆迪回去，其他大部分的都留在了加拿大啊。那其中呢，就有一个叫 Robert Bonnaby 的啊 ，Robert Bonnaby 呢本来是一个穆迪的一个私人秘书啊，但是最后他就留在了这个殖民地。所以现在温哥华旁边的一个城市叫本纳比啊，就是纪念这一位早期的从英国派来的先驱啊，罗伯特·本纳比。穆迪虽然他的时间很短，但是在这里呢也做了一些市政建设，有100多人的一支工兵队伍啊，这支工兵队伍帮助修建了这个大北路啊。原来我们第一章不是讲过，山门飞沙去探险的时候呢，他要走过那个叫飞沙 Canyon， 就飞沙峡谷那个地方，地势很艰险的，只能一个人走，啊，有些地方呢还要用绳子扶着那个墙壁这样走，如果你背了很重的东西呢，根本都很难走过去。这些英国工兵呢，把这条路呢拓宽。成为一条能够走马车的这样的一条路，那个叫 Wagon Road 啊，就是 Caribou Wagon Road， 就是现在的淘金路，等于是有一节的，等于是现在的1号公路了，现在就拓宽成2车道了。但是这条路呢修了很多钱，据记载呢，当时修了大概是120万英镑啊，修了这么多钱。所以呢，殖民地呢就背了很沉重的负担了。那我们这些听Colin Moody之外，来加拿大之外呢，还有另外一些早期的英国派来的一些殖民地官员，也是很值得我们去了解的。